都是你把股份拿回来了，你那会儿懒。老婆，要不等我啊？你看，这裤儿够不够两根？够了，柚子糖要贵了。好嘛，走，路过走。看到他，王总说的是柚子是路过你才哭了啊！哎呀，咋可能嘛？那是我在的。你还在狡辩？你看这上面都有路过的样子一下，快，把那块钱交出来，快点！你倒还真的是。走，路过走。表示你满意了吗？你？可以了，把肉宰碎。给肉码个味道，加点盐巴、鸡精、味精、酱油、蚝油，再来个蛋清，再加点淀粉，和一下。把肉塞在焯好水的苦瓜里面，带着就可以了，把塞里头。水开了，我们蒸起。可以了，没起锅了。哇，这次还有点香哎，热搞定上去。好了，苦瓜凉了好了，咱们这里吃饭了，吃饭了。这锅鸡还挺有仪式感哦。来，给你塞个菜哈，好不好吃呢？来来。好不好吃哈？嗯。跟这锅的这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哎，你少来。那你两个。这个吊针还好吃一个。嗯。哦，对了，下次不能再多来了哈，再有下一次零花钱就没得了。好嘛，以后不要多拿嘛。对了，表现好，下个月给你涨零花钱哈。真的。啊。